在解决了端木启等一众小怕派之后，悟空便来到了秘境空间内收服至宝东皇钟。然而就在他快要成功的时候，一道浑厚的声音顿时就响彻在整个空间内。这么多年了，终于有妖族的后辈进入到这秘境空间了，好好啊。你是东皇太一？小家伙，进来再跟我说话吧。顷刻之间，一股让人无法抵抗的力量顿时就将悟空给吸入了东皇钟之内。而就在他的正前方，只见一个身穿奇怪服饰的男子正在一脸微笑地看着他，并伴随着一股淡淡的威压从其身上弥散开来，并未刻意的发动，但却让悟空有一种心神俱颤的感觉。你真的是东皇太一前辈？真正的东皇太一早就已经陨落了，我不过只是本尊留下的一抹神魂印记罢了，在此等待着东皇钟的下一任主人已经不知道等了多少年了。可喵的，吓死俺老孙我了，我还以为他没死。小家伙，你能进入到这里说明你的资质不差，现在就让我看看你的体质怎么样。眨眼之间，东皇太一便来到了悟空的身前，并将手按在了他的额头之上。然而就在下一刻，东皇太一的脸色顿时大变，一脸不敢置信地看向悟空。混沌神体，竟然是混沌神体，你居然拥有了这等传说之中的体质。震惊之后，东皇太一的脸上露出了狂喜之色，仰天大笑了起来。真是天佑我妖族，天佑我妖族啊，我族的命运终于可以迎来转机了。看着东皇太一脸上近乎癫狂的笑容，悟空的心里不知为何没有半点的开心之意，而是泛起了一股淡淡的悲哀感。因为自从上古妖族天庭没落之后，妖族已经被打压了太长太长的时间了。如今东皇太一看到了妖族崛起的希望，看向悟空的目光就像是看着自己的后辈一样。你叫什么名字？齐天大圣孙悟空。好名字，够霸气。另外悟空，你是不是得到了女娲和祖屋的精血？不然你不可能将天妖之体进化为混沌神体。东皇前辈好眼力，的确如此。可惜本尊早已陨落，如今只剩下了这一缕神魂印记，帮不了你什么，但有一样东西本尊可以帮你得到。您说的是这东皇钟吗？没错，东皇钟乃是本尊的本命法宝，又名混沌钟，已达绝品先天灵宝的层次，进可攻退可守，威力无穷，而且没有我的帮助，谁也别想真正的炼化它。这也是我这个神魂印记留存至今的意义所在。难怪东皇钟这么多年以来都杳无音讯，原来是那些圣人级别的强者都知道，即便是得到了它也收服不了，所以就懒得去找了。悟空，今日本尊便将炼化混沌钟的方法交给你，从今往后你就是他新的主人，希望你不要让本尊失望，带领我妖族重现无上荣光。前辈放心，俺老孙定会不负重托。好好好，有你这句话就够了。另外本尊这一丝神魂所拥有的圣印也一并给你了吧。随着东皇太一的话音落下，一道道关于如何炼化东皇钟以及运用之法向着悟空脑中毫无保留的灌输而去，甚至还包含了东皇太一对大道的感悟，也一并给了悟空。而此时东皇太一的身影则是慢慢的虚幻了起来，最后变成了一个大道圣印，融入到了悟空的眉心之中。竟然还有其他圣人强者的大道圣印，只不过是处于一个封闭的状态，也罢，本尊就帮你一起给激活了吧。吸收了两道圣印，对你日后正道应该会有不小的帮助。顷刻之间，两道璀璨的光芒顿时就在悟空的丹田之内爆发开来，随后悟空便感觉体内像是有什么东西要炸开一般，整个人顿时就陷入了一片无意识的混沌状态当中，浑然不知身在何方。秘境之外，距离悟空收服东皇钟已经过去了半个月的时间，但一直都没有什么动静，就跟消失了一般，这让守护在外面的穆晨轩等人开始慌了起来。端木白，这秘境之内真的有东皇钟吗？主上，此事千真万确，我当初可是亲眼看着我囊将东皇钟放进去的。那这就奇了个怪了，大哥怎么会在里面耽搁这么久的时间？不行，我要进去看看。然而就在牛魔王刚想要动身之际，秘境出口的位置陡然就冒起了万丈的神光，一口铭刻着无数大道符文的古朴大钟顿时就浮现而出，而悟空则是盘膝坐在东皇钟的下面，一道道神韵正在注入到他的体内。看到此处，众人的眼睛全部都亮了起来。这是灵宝认主的迹象啊，东皇钟要被悟空兄弟给炼化了。老大就是老大，真是太厉害了，以后本大爷可以在三界内横着走了。其实这一切根本就不是他们想的那样，因为有了东皇太一的炼化之法，东皇钟的气灵已经完全认可了悟空，对其没有丝毫的排斥，反而是东皇钟在自发的将自身炼化成悟空的本命法宝。这些情况穆晨轩等人一个都没有看出来，否则的话恐怕就不仅仅是震惊这么简单了。转眼间又是来到了三天之后，悟空依旧还是保持着刚出来的样子，浑身上下散发出一种玄之又玄的感觉，完全没有苏醒过来的样子。奇怪，大哥这炼化的时间有点长了吧，而且看他的模样根本就不是炼化宝物的样子。不会吧，大王他不是在炼化东皇钟，还能在干嘛？可喵的，本大爷知道他在干嘛了，我们之前所有人都猜错了。别卖关子，快点说。我怕我说出来会吓死你，老大这是在正道成圣。此话一出，众人无一不是大惊失色，因为悟空的表现实在是太平常了，若是真的在正道成圣，天道肯定会有感应的。然而就在下一刻，一道道更加恐怖的神光顿时就浮现而出，将悟空给包裹在了其中，天地也跟着颤抖了起来。老大呀老大，你究竟干了什么，居然能从半步准圣直接成圣，真是想不通啊。
启禀家主大人，我端木石家范围内有神光乍现，好像是有什么了不得的宝物出世，那就迅速召集人手，随本座一起去看看。遵命。